师傅常教导，做人要低调，当个土豪，数数钱就好。整日品茶细聊，终归太无聊，总渴望替天行道。恰逢乌云上青仙将阳归道，悬赏万贯还是没抓着。乘河阳山，说说容易难做到，还需亲身走一遭。临山小水不问江湖老，一身竹简从不为出鞘。藏剑无锋便磨去尘嚣，自在山庄乐逍遥。一壶浊酒不放醉酒，